开始。哥，这叫聪明药，提高注意力，吃一片，一天就是睡两三个小时都不再觉得困。卖多少钱？现在准备定价一片50吧。三好，你这卖的不是药吧？停！骗未成年系统，你还够缺德的。什么叫缺德不缺德呀？啊，轻易出事你他妈管了吗？你不撇得一干二净吗？缺不缺德？谁在乎谁？有钱挣不就完了吗？你这钱我挣不了，找别人吧。拉你入伙是看得起你，别给脸不要脸啊！怎么打你的？走，快点！跑！干什么呢？没事吧？没事。是谁啊？一帮小混子，之前在逸丰干的，现在又想拉我入伙，怎么答应？咋的？挨揍不还手啊？我不是答应你了吗？不打架了，好好工作。这不叫打架，这叫正当防卫。傻了吧唧的，我这就别防卫了，就这几个货，我这防卫过当，给你嘚瑟的。没啥事，我送你回去吧。跟我走。肯定是的，你就觉得他肯定会坐那儿，你才会让嘛。你不会有那种类似期待的，在这一刻。然后等到他坐你旁边，你才啊，很对不对？所以点其实在这儿。杀人的心都有。那个，来，就最后一次，然后楠楠，最后的时候推你的时候，宝贝稍微往这边来一丢，一点点就行，要不，哎，要不太，一点点，好，来，可以来，来这边是吧？可以，不生气，不生气，帅哥比心。
咱春节吃饺子，冬至吃饺子，端午吃饺子，中秋还吃饺子。咋的？不爱吃啊？咱家这边就这样，这上车饺子，下车面，过年过节都吃饺子，不爱吃就滚边去。哎，爱吃爱吃。行行，嗯，来再来一次。好，来再来一次。不光嘴瓢，我现在眼睛也这么瓢了。在这儿喜庆的中秋佳节，祝大家呢开心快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诸事顺遂，咱们家生意兴隆。哎呀，这事儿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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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正式开整，开整啊，饺子都凉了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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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嗯，行，咋了？嗯，咋了？啥事？哎呀，嘿，你看看这孩子，这臭小子就是运气大。阿玲，硬币，来，给你到月，硬币呢？车过看，车眼泛。赵小光，简直秒答呀！感觉他本人就长这样。写写，这是，写这是。作为刑警，要在各方面都具备出色的能力。本环节将通过三个小测试，对郑警官的业务能力进行检查。环节一：推理测试，根据一摸金猜美食。来，上面第一个是什么？红火排红烧排骨。车过看，车眼泛，最后是什么东西啊？过桥米线。对，这是油焖大虾，羊肉泡馍，珍珠奶茶。你掌握了这个答题的秘诀了，我感觉。四喜丸子，是吧？松鼠桂鱼，这是蛋饼平煎饼果子。紫火鱿鱼吗？紫色心是啥意思？铁板鱿鱼啊，孜然鱿鱼啊。昨天我们夜市上那个鱿鱼好吃吗？那个就是讲实话，闻着挺香，第一口不错，第二口就咸了。我不太能吃咸的。环节二，眼力测试，拼接五官猜演员。赵小光，简直秒答呀！感觉他本人就长这样。这个是我妹妹，哦，是吧？林博洋，对，这个眼睛太好认人了。张宇，哦，啊，这眼睛单成这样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王子奇，这跟王子奇长得一模一样，这个，你看这不就是你吗？你在日常生活中就长这样。这是丁国柱，哦，啊，这是谢可寅，哦，老觉自己是美艳巨星，这是我。你长这样啊？那这就是我平时在街上就这样。环节三，综合测试，限时完成剧照拼图。拼图。前情提要，由于录制时间不太够，家人们跟裤子一起假装金鱼拼完了吧？哎，拼好了。拼完了。哎，请大家看一下，这个。我从小就练这个，真贼快。我有一个14万块的拼图，三分钟就拼完了。14万块。三分钟吧，两分。反正听好了，听好了，史上最快。写好了，你必须签个名了，签到凑粉丝。写这是，写这是，刻完了，这个在这儿。好吧。这个在这儿。签在那个玻璃上。玻璃上，这不就很容易把我的这个签名给拷下来，然后去银行取我的钱吗？很谨慎啊，果然警察当中的。然后写在这个板子上。对吗？这拼图就一个吧。啊，就这一个。我写错了啊。干活去了。